这一块啊，我就是习惯把它就拆下来洗，因为我不喜欢水喷到会喷得到处都是。这一台如果不装，它影响会很大。机壳上方开这些洞，就是让我们的热空气从这边吸进去，这就叫回风筒，它从这边吸进去，再经过蒸发器制冷，再风扇、风鼓，再把冷风送出来。这一块其实是增加它气密性的问题，那它这个缝非常的大，你们要把这一块装回去的话，你的风从上面吸进来，气流往压力小的地方高压往下，你没有装回去，风吸进来的情况下，它一定是经过这个没有任何阻碍的地方，压力是最小的嘛，直接从这里进去，风鼓再送出来，它就不会经过冷排制冷，就是热风进来，出去它是热风，它不会热风进去，经过这个冷排变成冷风，再由风扇送出来，把这一块拆掉，问题就会很大。想了解更多技术转移教学课程，请私讯IG关注跑跑财喜人，记得按赞、留言加收藏。